日修得菩提果，常念自性弥陀。菩萨殊胜道将世间，真法常言无色火焰，千句万遍不离心田，无上殊胜无缘誓恋。你记得来时的路，为何忘记人间苦？唯有一颗菩提心，方能悟得法本柔，不为自己求安乐，但愿众生得离苦，早日修得菩提果，常念自性弥陀。好，晚安。先让后学讲几句话，就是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的、各位前大德们，晚上好，晚安。我们诵经线上诵经啊，从除夕就是明天到初二这3天呢，线上诵经是暂停的哦，感恩。9点了哦。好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导读。请各位前贤检查自己麦克风是否已经关闭，谢谢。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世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寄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。恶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经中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纯心养性，
格物致知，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，奥妙治理。务事明就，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，分别义利。阐扬道义，大道流行。万物上治，万人上命。戒除抑郁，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弥蛮暗骗。狡诈偷克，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，视权入善。以富压贫，利令之昏。犯者反省，速勿怠慢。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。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。大肆虚弥，佛家一闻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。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存阳醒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室无欺。二六胜赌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笑白水，一身洁清。名不伤察，直不逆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节奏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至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，非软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误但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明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克足悌止。黄香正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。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嗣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照摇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夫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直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离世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军霸城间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
屈原胆诚不污德品，正歌代旦精进不懈，泛言直谏唐有魏征，今时古乐今乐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巍峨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字诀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历19载，汉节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毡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宁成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3天满江红中。宋末3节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泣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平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陆主金弓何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弓长子细八卦芦苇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语义殆尽，无云则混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砥砺琢磨，四读八邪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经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遇灾成祥，尊经孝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远者积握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义气经中，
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登。轻哉勿呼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卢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
口、6口、7口、8口、9口、10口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姓子名王大妃长明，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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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，感谢各位前贤后学导读到这边，祝各位很棒哦，新年快乐！哦，谢谢王佩以前贤读的好棒，谢谢，感谢今天这边，感恩啊，感恩各位点传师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明天还有，到明天见，到初二都没有。实体佛堂见。对，我们明天不诵经了明天我们实体见面，佛堂啊，佛堂，拜拜，佛堂啊，不是线上的哈。各位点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再见！新年快乐！再见喽！新年快乐，拜拜！领着新年快乐了，再见喽！感恩啊，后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感恩啊，跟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恭喜新年好啊！